狮子竟然喜欢玩泥巴。一名游客在肯亚马赛马拉国家公园亲眼目睹了一幕令人惊讶的场景，一只雄狮在泥巴坑中不停地打滚，全身沾满了黑泥土，看起来像是在玩泥巴浴。然而惊奇的是，狮子竟然从泥坑中拖出一只动物。这名游客自驾游肯亚马赛马拉国家公园时，意外发现一只雄狮正在泥巴坑中玩耍。雄狮不断用爪子挖泥，享受着泥巴的乐趣，全身上下都被黑泥土所覆盖。他对于狮子喜欢玩泥巴感到惊讶，停下车来观察这一罕见场景。然而，这只雄狮的行为并非单纯的嬉戏，在不断打滚的过程中，狮子竟然把一只疣猪从泥坑里拖了出来。原来，这只雄狮并非在玩泥巴，而是在狩猎。导游告知游客，疣猪在前一晚遭到追杀，为了保命，它躲藏到被泥巴坑掩盖的地洞中。不过，最终疣猪妈妈还是敌不过不放弃的雄狮，成为了它的盘中孙，而小疣猪则趁机逃脱，保住了一命。这段影片在网络上广为流传，网友纷纷留言表示惊讶。有人原本以为大猫也喜欢玩泥巴，没想到狮子是在找美食。有人赞叹疣猪妈妈牺牲自己保护孩子的母爱，也有人感叹被泥巴沾满的狮子竟然莫名可爱。还有人从人类的角度看待动物的行为，感叹他们为了下一餐而拼命努力。你对此又有什么看法呢？评论区留下你的意见。